我等来。等来。阿爸，你今仔日退休啊？是啊，是啊。对啊，所以吼，阮两个专工伫咧遮等你。是毋是有啥物代志啊？确实是有代志要甲你参详。来来，来遮坐，坐落再来讲。伟聪啊，阿达，恁阿爸都已经退休啊。我是想讲，要阁问你一遍，你啥物时阵，敢有想要拍算甲工厂辞掉？嗯？阿爸阿母，啊，恁意思是毋是讲，即摆吼有阿姊因要甲我斗三工，阁加上阿爸协助，啊，恁是希望我离开工厂，家己出来创业？就是安尼，你是桃园的中主呢？啊！恁小弟去做兵，我是希望讲哦，利用我这几年退休的时间呢，帮助你哦，创造一下事业出来嘛。多谢阿爸。戆囡仔，家己人哪都讲多谢啦。所以唔知要问你讲，是唔是会当把工厂的头路辞掉？是会用的啦。啊，不过是因为美丽的代志，这件代志吼，阮也是有想过啦。照美丽的想法，假使讲你若要甲娶入门，上届无啊三五年啦。嘛，搁伟聪，你也看恁爸爸。伊现在已经65了呢，啊，等到恁两个决定讲要结婚的时阵哦，上届无，伊妈咪已经有70了呢。老的，互你家己讲，到到70了哦，你敢要多甲你的后生斗三共啥物嘿？就是安尼讲，若到到70哦，就算要甲你斗三共啊，哼，有迄个心嘛？嘛无迄个力啦！阿爸，是嘞啦。伟聪啊，爸仔囝、母仔囝，唔免讲是嘞这两字啦。只是要问你讲，你若把工厂的头路辞掉，要出来开公司，啊，是毋是？会用甲美丽恁两个人，莫阁互相来耽误着。阿母啊，啊，你意思是讲叫我甲伊分手哦？啊，伊一时无想要嫁，啊，你毋爱出来创业，我问你咧，假使讲你毋趁早来甲放手，敢讲恁两爿是继续伫甲拖遐尔侪年甲拖落去是毋哈？哎呀，这事事多变。对不？你安尼牵拖愈久吼，这局势就愈歹，变化就愈多嘛。到时啊，事业无成，婚姻也结袂成，这个代志，唔是袂发生在你的身上哦。美丽哦，伊唔是种查甫囡仔，而且我真正想无呢，出来外口打拼，是安怎一直要甲结婚这种代志牵做伙啊？真简单嘛，成家立业，这自古早就有这句名言嘛。哎呀，那是古早的道理啊，即马时代吼已经无同款啊。搁再讲啊，我即马嘛毋是一人伫咧创业啊，还佫有阿爸阿姊甲我斗三工呢。这佮有结婚无结婚，那有甚物关系啊？是安怎无关系？做生意吼是爱分内外的哈。你参恁爸爸吼，是负责外面的业务呢，管理这进货、出货，还佫去做生意收回来金钱，吼，还佫要计较这笑目，还佫要照顾工人，佫上下班的管理。我问你嘞，参遮沓沓滴滴的代志，你是要叫甚物人来佮你分担呢？哈？对啦，恁母的意思是讲吼，这公司的内部啊，
上起码嘛有一个哦，会当相信的人坐点伫遐吼换头嘛。对啦，我就是这个意思啦。你咧公司内面是要叫谁甲你换头哈？大阿母我也唔捌你啊啦，我嘛袂晓介绍啊。啊，你讲要靠恁阿阿姐哦，但恁阿阿姐有家己个人的家庭呢，人爱无闲呢。吼，啊，你想要请外人哦？我问你啦，迄请外人也干脆甲你做介绍啦。啊，若机票凊彩甲你开一张哦，啊出去哦，哈，我甲你讲，唔免一个月，你工厂就倒。所以讲啊，一点公司换头的人呢，除了家己的某以外，无别人会当承担一啦，知无？伟聪，只要要出来创业哦，你就一定爱甲美丽啊分开啦。我查恁阿爸，唔是讲无介意美丽，不过即马是你人生上重要阶段呢。若像讲个人唔甘，为着双方面。未来的考虑，该分开的嘛是着爱分开，为着你家己，为着美丽啊，佮为着你的阿爸，伟聪，你也是佮另外去娶别个查某囡仔好。你讲，你已经正式甲工厂辞头了。我就做到这个月底啦。然后，你就等去厝里，家己开间公司。我阿爸已经退休啊，伊希望哦，我会当家己出来创业。我想，这就是一个爸爸。对后生的一种期待啦。不管囡仔人变到偌大汉，在爸母的心中，永远拢是当初迄个细汉囡仔。无唔对啦，就参像我阿爸同款啊，伊希望会当看到我独立，假使我的事业哦，若是无损失，就算讲伊退休啊，伊嘛袂放心啦。是不是应该握一下手啊？为什么啊？讲再见啊！你不是讲恁爸妈希望你辞头路，然后家己转去开一间公司，然后吼找一个对象，成家立业，伊哦，家当替你处理事务，还佮管理工人啊？林美丽。我是有答应我阿爸阿母啊，我要出来创业。啊，不过我敢有甲你讲，我会照我阿母的吩咐哦，去找对象去结婚啊。人阿母本来就是爱分工啊，啊一个负责看厝内，一个吼走外口，安尼哦公司才会兴旺。恁爸妈讲了无唔对啊？连你嘛安尼讲啊？林美丽，咱做伙四年呢，原来你是用这种眼光在看我黄伟聪的哦。林爸妈嘛是为着你好啊。那安尼你呢？你嘛在替我设想吗？咱熟识四年啊，我当然嘛是爱祝福你啊。我猜我拄则甲你解释遮尼济，结果你咧，你竟然讲这种话啦！原来你真正是安尼看我，林美丽，你糟蹋咱这四年感情，你真正就过分了呢！我唔是过分啦，我只是无想要耽误你。我安尼哦，是咧替你设想，你知无啊？什么叫做无想要耽误我？
什么讲都伫咧替我设想。我看，你根本就是无想要对咱这四年的感情负责啦。好啊，要分手是无？分手就分手啦。你若是不爱提这份感情哦，我跟你讲，我嘛不爱啦。再见。王惠子伯。是咧伤害别人，我是伤害你家己。林美丽，你真正伤过分了。我不管啦，你要跟我回事嘞。无唔对啦，我阿爸阿母哦是要跟我介绍对象，啊，不过我嘛甲因讲过啊，我甲因讲，这世人我敢那爱你一个，不管你要做老师做偌久，我拢会答应你。你是安怎唔肯相信啊？我相信你啊。也毋过，请你找别人，真正是替你设想。你若是真正替我设想，你就应该答应我，让我等你啊。等我要做啥？等你嫁给我，做我的皇太太。你安尼等，我会有负担呢。你才无负担，有负担的人是我。你有啥物负担吗？我爱负担对你的承诺，承诺是比结婚证书更加重要。安尼做就戆的呢，你敢一定要安尼做？你唔相信我？调岗哦，要骑这么紧，你不知道我这一个晚上有多忙。啊，你协助一下。啊，开公司以前哦，有足侪准备工作要做。啊，我甲四姐夫开会，啊，开完会哦，我就走去文具行大采购。你看啊，一箱拢是呢。你要做这物件，啊，是要做啥物用啊？这是公司的卷宗，
购物哦。这样，这是哦收支日记簿。嗯，多少？本票。嗯。这种最重的呢。不过嘛无法度啊，开公司哦，这些物件拢用会着，一项拢袂当少的。这样，一跳。啊，你代志就莫做一届做嘛，伊会用个分单分时间做啊。那有可能分单分时间做啊？哎，你也知影，明仔日透早吼，我爱去找开公司的所在啊，啊，搁爱去银行开户啊，啊，搁爱去领支票、领发票，嘿，啊，搁有上重要的，搁爱去找迄保育用的切割器，就一代志要做的呢。嗯，听起来真正足辛苦的呢，你哦。莫把你家己的身体拍歹啊啦！我咧想哦，以后你是不是个莫来载我？袂用的啦，啊载你是我的专利呢。我再讲，我真正少年，体格吼嘛真正好，休困一下哦，明仔载啊是生龙活虎啦。你哦，你莫靠说你家己少年啦，身体嘛是爱顾啊。好啦，我知啦。不过啥？你讲啊。我是猫，拄着一个问题，管理账册还佮有本票的人，我是猫。都无找到啊！我听四姐夫讲，账目的收支哦，那是无人管，就算讲伊的生意搁较好，也只有可能会做袂工。啊，伊的账目收支那是无清楚，无得看哦，会触犯相关的税捐法令。到时阵，我这头家哦，什么代志都无做成，就直接去财务法院见法官了。当然啊，现在很多公司啊，在找这个职位的人，都是要找最信赖的人。不过这个人，敢讲爱看报纸去找。一旦若是有问题，这公司是会倒的。有啥物心事哟？有心事就讲出来，无要紧啊。是啊，啊恁爸爸伫个遮，啊若有代志，伊就讲出来，阮会当甲你做参考啊。爸，妈，黄伟聪有困难呐。黄伟聪有困难，啊，敢是伊的公司开袂成了？不是啦，是伊的公司找袂到一个当信任的人来甲伊斗相共啊。哦，是要斗相共啥？管销、管会计、管财务、管所有钱的出出入入。哦，这个代志哦，确实真要紧的啊！若是管理无好势，反势公司会倒嘞啊！俺上工厂哦，俺头家运气是足好的，这个代志哦，拢是因某在烦的，所以阮工厂的总管哦，就是头家娘。这哦。这一切拢是因为我。啊，安怎讲啊？啊，已经真清楚啊。啊，美丽啊，即嘛暂时也无嫁伊，因公司就欠一个头家娘。对啦对啦，少年人要创业哦，欠一个头家娘做伙拍拼。还是真歹做，
我想要做一个决定。什么决定啊？啊，美丽啊，你唔好甲我讲，你即马大学歹读啊，啊做老师的心愿嘛无爱啊，啊工厂要辞掉，啊你直接要跳去做头家呢哦？无啦，大学我一定会读，老师我嘛一定会做，你放心嘛。工厂的头路我嘛袂是，大个月薪水我嘛是同款的客单给你啦。妈，我绝对会做我家己，啊，不过黄伟从这四年来对外付出，我嘛袂用的拢当作无看呀。所以，我想，我应该答应。你要答应嫁予迄个黄伟聪对？我结婚了，没有蜜月。我投入黄维从新公司的筹备工作，一年后高师大毕业，我正式成为这间保利龙工厂的老板娘。